湿是什么？形象的说，湿是身体的垃圾，是沾滞的脏东西。体内有垃圾，必然影响身体整体的健康情况。湿有两种，一个是自然界的湿邪外湿，另一个是身体自己产生的湿邪内湿。外湿从来不孤军奋战，总是要与别的邪气狼狈为奸。比如湿气遇风则成为风湿，驱风很容易，但一旦成了风湿，就往往是慢性疾病，一时半会儿很难驱除。现代人贪凉、熬夜、不爱运动，脾胃越来越虚，由此直接导致的后果就是脾的运化功能受到伤寒，水湿聚集体内，形成内湿。凡有内湿的人，一旦遇到湿度大的环境，里应外合，极易引发身体不适。而且有内湿的人，吃再多补品都如同隔靴搔痒，因此祛湿是调理慢性病、拥有健康身体的关键时期。如何有效祛湿呢？现在由西安市第四医院重症康复科的石红卫老师为大家分享一个健脾祛湿名方——四神汤。中医认为，除了自身所在的生活环境之外，身体脾胃的运化功能才是我们祛湿的根本利器。因为脾胃虚，湿气才能产生，所以杜绝湿气生成之源才是关键。而四神汤就是健脾祛湿名方，故而向各位推荐这个健脾祛湿名方。四神是指薏仁、莲子、山药、茯苓。注意，四种食材的比例是1:1:1:1。四神汤的传说相传，乾隆皇帝下江南时，随侍在旁的四位爱臣，由于日夜操劳，加上舟车奔波，水土不服，因此相继病倒，连御医也是束手无策。不久有一道人帮他们开出了莲子、薏仁、淮山、茯苓等量多足赌的药方，四位大臣服下这药方之后，果然立即痊愈。此后没有官员难寻，皆以此方炖煮食物养身，久而久之，此方便以四神汤为名在民间广为流传。当这药方传到台湾之后，由于不清楚四神汤的由来，并且陈和神的台语发音相同，因此以讹传讹而成为四神汤。四神汤以甘平为主，甘能治水，故能健脾和胃。山药以补虚胃肠，茯苓以祛湿胃肠，薏仁有化湿之功，又能清热，因为湿久会化热变成湿热，薏仁最擅长清湿热，莲子养心安神胃手功。四神汤里不但有茯苓化湿，还有薏仁来清热，薏仁还能把湿气转化成津液，又有山药莲子补虚，且能镇水，达到安神之功，使湿气不再危害，从而整体调理身体，达到健康整体功效。祛湿清热，健脾养胃，美白皮肤，补益心肺，调肝固肾，性平，适宜作为食疗，常常食用之。四神汤的食谱一，煲汤可以单独煮，也可以加入其他任何你要煮的汤里面一起煮，因为四神汤的味道是甘淡的，不会影响其他汤的味道。二，煮粥，煮粥时将四神汤的材料切成小丁，配合糯米或大米煮粥，长期坚持。三，做糕点，将四神汤材料弄成末状，少量的加入到面粉里发酵成馒头、包子，也可以混入馅料里或者做成糕点。注意，四种食材的比例是1:1:1:1，约每位20克左右。人体一湿，百病兼得，湿非一病，百病兼之。比如说风湿性关节炎、湿疹，包括某些头痛、眩晕、失眠、高血脂、冠心病、中暑、带下、痛风、泄泻、中风、高血压等等，都与湿邪有关。想了解更多养生知识，关注养生小白兔，备科普一下吧。